扎心了。中国球迷世界杯现场高喊，中国队加油，世界杯马上就要开始了。但是颇为遗憾的是，中国队无缘了本届世界杯，这也意味着对于中国球迷来说，更多只能够选择在家里看比赛。就算有一些前往俄罗斯观战的球迷，同样也只能够选择支持其他国家队。正如白岩松所调侃的那样，本届世界杯除了中国足球之外，中国其他全部都去了。这句话也深深地刺痛了每一个关心着中国足球的球迷的心。但是这就是现实，中国足球如今的实力就是如此，我们也只能坦然面对。不过虽然说国足没有能够前往俄罗斯，但是还是有不少中国球迷前往现场观战的。当然他们去观看俄罗斯世界杯的时候，同样不会忘记将中国元素带到那里。一些球迷也携带中国国旗前往，而从网上爆出的视频来看，在世界杯揭幕战球场的外面，就有一些中国球迷手持中国国旗为国足加油，高喊中国队加油。看到这一幕更是让不少中国球迷感到心寒。的确，这确实是非常扎心的一幕。其实在征战世预赛的时候，里皮的到来曾一度让中国球迷看到希望，但是由于此前挖的坑太深了，最终还是遗憾的无缘了俄罗斯世界杯。不过从目前各级国字号球队，我们也可以看到中国足球的进步。目前国足的目标是明年的亚洲杯，不过对于国足来说，这并不是他们的终极目标。我们相信2022年世界杯中国队还是非常有机会的，哪怕2022年我们仍旧无缘。随着2026年世界杯的扩军，中国队再度进军世界杯的希望还是非常大的。不过对于中国球迷在俄罗斯高喊中国队加油的事情，也有一些球迷有另外的看法。一些体育人士就在微博当中表示有点尴尬，无论怎么样，这都当作是中国球迷对中国队的一些期许吧。